好多徽章图案呀，这个包太特别了，真的让人爱不释手。可惜到处都是磨损开裂了，为了让这份特别继续延续，只能进行面料更换修复了，起码使用价值是保留了。那我们就行开拆和换新了，一起跟随镜头体验修复之旅。觉得修复效果如何？记得帮忙点个赞，加个关注，评论区说出您的想法。